妹妹，敌视中国让澳葡萄酒对华出口受阻。观察者网，文观察者网，唐莎莎，澳大利亚指控中国干涉其内政，导致其出口中国的葡萄酒在港口堆积如山。美国媒体近日报道称，由于政治因素，澳大利亚对华贸易受阻，其中包括被滞留在中国海关的澳大利亚葡萄酒。不过，我国外交部此前已回应称，中国海关和进口检验检疫部门是按照正常程序处理有关申请。值得注意的是，眼下中澳关系正在转缓，澳外长即将访问中国。华尔街日报报道截图。华尔街日报27日报道，全球最大的葡萄酒商之一澳大利亚富裕葡萄酒集团称，由于中国显然针对澳大利亚产葡萄酒的新海关规定，其产品受阻，正在海关处于停滞状态。富裕集团执行长麦克克拉克说，中国官员引入了新的不同的审查和认证程序，不过他拒绝透露到底因此受到多大影响，仅表示除了富裕之外还有大量受阻公司及行业，且都来自澳大利亚。富裕之所以有这么大的反应，是因其对亚洲市场的重视逐渐提高，亚洲客户已经成为其最大收入来源之一。富裕葡萄酒集团的一名工人，图自《华尔街日报》。另一澳大利亚葡萄酒商卡塞亚拉酒庄的执行长约翰·卡塞亚拉称，葡萄酒受阻是因为港口文件受理减速造成，但他同样拒绝透露公司受影响程度。华尔街日报称，中国海关总署未对此进行回应。报道称，澳大利亚如今面临住尴尬的外交平衡难题，一方面要解决所谓的中国干涉，另一方面又对中国市场严重依赖。去年，中澳双边贸易额达1320亿美元，几乎是美澳贸易额的三倍，占其全国贸易总额的四分之一。根据澳大利亚葡萄酒协会 Wine Australia 数据，截至今年3月，澳大利亚对中国出口葡萄酒同比增长了 51%， 达到约 7.5 亿美元。澳大利亚葡萄酒在中国进口葡萄酒中排名第二，仅次于法国。除了葡萄酒，澳大利亚牛肉行业也忧心忡忡。报道援引澳大利亚肉类行业协会执行长帕特哈钦森的说法称，一项旨在增加向中国出口牛肉的协议在外交争端中陷入停滞，他担心牛肉市场受到连带伤害。据悉，中国去年暂停从6家澳大利亚工厂进口牛肉，随后澳牛肉出口量下降了近 14%。不过，富裕集团 CEO 相信他的公司能够挺过当前局势，我们没理由认为这会是一个长期问题。澳大利亚国立大学中国问题专家休·怀特认为，坎培拉一直关注住政治干预，而现在显然贸易问题更重要。在他看来，澳大利亚葡萄酒在中国海关遇阻，是北京对澳方政策不满的公开反击。据观察者网此前报道，
澳大利亚反对党工党认为，葡萄酒通关放缓一事责任完全在于特恩布尔政府，政府说了些非常荒唐且愚蠢的话，惹怒了中国政府。中方态度。对于澳大利亚葡萄酒在中国海关通关受阻的问题，我国外交部发言人陆康23日早已作出说明。近日，有媒体呼吁禁止进口澳洲葡萄酒和牛肉，对此，陆康表示对媒体的观点我们一般不做评论。他说，据我们掌握，中国海关和进口检验检疫部门是按照正常的程序处理有关申请。中澳双方有关部门一直就相关问题保持住沟通。陆康表示，过去一段时间，中澳关系出现了困难，并引发中澳在一些领域的合作遇到问题，这种情况是中方不愿意看到的。一段时间以来，澳政府高层包括毕晓普女士本人都表达了希望改善中澳关系的愿望，并就中国的发展表明了一些正确的认识。中方希望澳方把相关表态切实落实到具体行动中，为两国关系真正转圜和健康稳定发展创造必要条件。这两年，中澳关系确实一步步跌至冰点。去年，澳媒疯狂渲染中国试图通过间谍干涉澳大利亚内政，这股反华情绪甚至不断蔓延至澳大利亚学术圈，不少学者也站出来鼓吹中国的渗透行为。在此期间，我国外交部曾多次表示中方无意干涉澳大利亚内政，希望澳方摒弃对华偏见。近日来，澳方连续对华释出善意，让中澳关系出现了缓和的转机。此前，澳贸易部长乔伯在访华破冰之旅中大赞中国。内容未完结，请点击第二页继续浏览。第一页，第二页 ，KRS。Facebook, Facebook, Messenger, WhatsApp, WeChat, Line, SMS. 回应美国制裁，俄罗斯一月时间抛售手中半数美国国债。美加开撕，加拿大人去买美国货，其实还是有很多替代品的。美媒，没有证据表明，关税能够阻止中国进入更先进的工业领域。中企或参与格陵兰机场建设，急坏丹麦政府，美国会不高兴。金砖之父奥尼尔 G7 几乎别无他用， G20 才是主角。日媒，中国实施全球品牌战略，海外商标注册数猛增。比肩美国，中国成世界杯赞助大户。个性奈及利亚队球衣亮相世界杯，最丑最潮，三分钟卖出300万件。今日科技。